金领天下，台股在今天呢是上演了大急杀，在最后收盘的时候呢重挫了774点，这是创下了台股单日史上最大的一个跌点。那么很重要的原因之一，包括台积电在昨天的法说会呢也被形容说是办了法会，因为呢在这一次他们下修了全年的半导体的展望，这也让全球的这个产业链呢可以说是瞬间心都凉了。另外呢，美元在最近呢走势非常的强劲，主要是大家预期说美国联准会呢可能不会这么快降息了，那么也引爆了亚币的屠杀潮。如果说接下来降息甚至有可能因为通膨压不下来反而变成是升息的话，在金融市场会不会有新的黑天鹅来临呢？另外为了制衡中国的倾销呢，那么美国总统拜登呢打算要针对中国的钢铝呢寄出了高达3倍的关税，新一波的贸易战呢是不是一触即发呢？以及呢在最近呢很多月月配的 ETF 呢上演了除夕大秀，那么在下个礼拜二呢大家最关注的就是00929，在这次配息呢拉高到了0.2元，不过在台股在重挫之际，这个时间还可以进场来跟着除夕吗？我们在今天节目现场为您邀请到文大国发大陆所兼任教授陈松欣，大家好；资深分析师陈威良，大家好；资深分析师林友明，大家好；台大电机博士张勤玉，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先请教威良哦，在台积电的部分呢，今天也是重挫的，大跌54元，收在750元。但台股在今天也是创史上单日最大的跌点。台积电在昨天的法说会到底是释出什么样的一个讯息，让大家呢整个希望都没了？其实昨天法说会的内容呢是喜忧参半了。嗯，那你比较想先听好的那一部分，还是呢不好的部分？我们先听不好的。我们先讲不好的。好，OK。其实呢，台积电呢下修了全球半导体市场、晶圆代工市场的展望，还有呢下修了车用需求的展望，所以呢这砍出了3把刀，三个下修。对，那这三把刀呢，事实上呢都是砍在别人的身上。哦，因为你说，哎，他半导体晶圆代工，那不是自己吗？没有哦。哦，它是下修整个市场的情况、产业的情形，复苏的力道跟原本的预期产生了一些落差。可是呢，我们待会来提它自己本身的状况，你就明白，其实呢还是信心爆棚的。所以它整体的营运展望其实是非常正向、非常健康的。哦，那就表示呢，整体市场变不好，但台积电没有不好，所以呢，它的对手、它的同业恐怕今年惨了。是这样子一个概念。好，那我们就讲了，那台积电本身看好的部分是什么呢？第一个重点，高效运算 HPC 还有 AI 应用仍然很强劲，大家千万不要忽略这件事情。特别台积电再一次的重申 AI 将以呢 50% 的高复合成长率继续的奔驰。对，所以呢其实 AI 的股票我认为急杀你要留意哦。那另外提到哦，就是在 CoWoS 的先进封装的需求部分来看，仍然是供不应求。对，所以现在看起来呢 ，CoWoS 的相关概念股呢，今天也是跌的东倒西歪，似乎也有一点哦，被恐慌的气氛错杀了。好，再来呢，今年的资本支出维持280亿美元到320亿美元不变。那重点是呢，它没有增加，但它也没有下修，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来说应该是比较中性的。那海外设厂的部分呢，美国、日本、欧洲都按照如期的进度。另外还有一点值得补充是在于，海外大家担心成本会比较高，可是它会依市场、依客户的情况做差别定价。白话文意思就是说呢，成本贵没关系，因为呢现在先进制程是台积电说了算，卖方市场，所以他会把这个成本压力转嫁到售价部分，让客户去做吸收，来维持自己的毛利率。最后呢，2奈米的蓝图的部分呢，目前新接到的设计定案，已经比3奈米跟5奈米更强。所以这个就是呢，在下一个世代来看，2025年即将量产的2奈米需求量非常非常好，那这个当然也有利于长期来说台积电的市占率跟毛利率都可以进一步提升。所以整体来说呢，它这一季的美元营收展望呢，估计季增幅度上看8个百分点，那毛利率维持在51%到53%，那全年度来讲的话，营收是维持21%到26%不变。所以重点就在于台积电完全没有提到自己不好，所以今天的一个下跌来说的话呢，对啊，可是没有提到自己不好，刀没有砍在自己身上，但它股价也是重挫。哎，从美股的 ADR 到今天台股都下跌，难道全市场都昏头砍错了吗？我想也不是，在背后应该有玄机。第一个来看的话，虽然台积电完全没有提到自己不好，讲的都是好像是市场不好。可是呢，毕竟哦，我觉得法人还是会担心。如果说整体的半导体状况都不好，台积电真的能够
稳稳的继续当中流砥柱吗？也就是说，假如全班同学呢都闹翻天了，你真的还是能够呢乖乖当那个好宝宝、资优生，哎，继续写你的功课，如期交出作业吗？哦，不是说他一定做不到，可是会打上问号，有点担心。是，那第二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股价是会有联动效应的。比方说呢，当费城半导体整个大跌嘛，就是其他半导体公司的营运展望被台积电下修了，对，被他下修哦。好，那这个时候法人如果碰到基金赎回压力的时候，他没办法，他必须呢所有股票都在卖，所以台积电也会受到牵连，也会有卖压。哦，所以这是主要两个原因。那当然第三个原因哦。更重要一个细节，昨天的 ADR 大概跌4.8%，今天台积电最后收盘跌了6.7%，所以台积电跌的比 ADR 还重，是原因在哪呢？因为美元走强。哦，对。哦，那这个就牵涉到最近的美国的降息预期递减，还有地缘政治风险，所以美元走升，那外资又要拿台积电来提款了。哦，那整体来讲的话呢，包括先前的地震，还有呢电价调涨等等哦。总合起来来说，对第二季的毛利率哦，大概加起来是影响1.3%。不过我们刚才已经提到，它还是维持第二季的毛利率在原本预测的51%-53%区间，所以这就表示大家其实不用担心了，因为它的价格很硬哦，它是有转嫁能力的。那至于说地震的损失这30亿元哦，如果我们对照以第一季它赚2254亿元来看的话，这个影响大概也就只有1.3%左右。所以其实我觉得整体来讲哦，台积电呢。如果这一次的一个拉回，大家可以把它视为是呢迎接今明年成长的，也许啊，也许是最后一次上车的机会，难得南下载客。那你可以看到，其实今天其实就是来回补这边有一个跳空缺口，对，那回补完之后呢，这边往下一点，三月初也还有一个跳空缺口，我们把它清掉，那大家来看一下，其实你就回头去找，如果它能够回补这个缺口，那代表就是说差不多在季线这边会有支撑力道，所以或许呢，想要加码的朋友，你不需要一定要买在所谓最低点，但是你可以呢分批找机会来做承接的动作。好，不过我们再请教微良，当然今天台股很多的跌点是来自于台积电，不过在台股的部分呢，今天是创下了史上单日最大的跌点，然后重挫了774点，那么大家就会心里很恐慌，在这个情况之下，到底它只是涨多的回档修正，还是说整个多头格局真的多头大军被歼灭了？好，因为目前来讲的话是多重利空哦，那共伴在这里，所以冲击了今天大盘真的创史上最大跌点，不过好家在这里并不是呢史上最大跌幅啦。哦，大家想看，因为20000点附近的话呢，其实你跌个5%就是1000点了。对，但是5%在台股历史上这个跌幅，说实在话也不是那么少见啦，以前也曾经发生过。但重点就在于呢几个利空因素，我们来回头看看吼。假如说呢，目前是因为中东的这个以夷冲突有点升温的迹象，那产生的影响哦，我们其实就回顾1940年以来，全世界呢如果发生一些重大的战争或恐怖攻击哦，当然呢这都是突如其来的黑天鹅，股市一定会下杀。但重点是在于呢，下杀多久呢？哦，大概呢是8天就会见到波段低点。然后呢，我们常说，如果非经济因素的下杀，怎么跌下来，怎么涨回去？所以呢，18天以后收复起跌点。所以我觉得哦，到目前来看呢，哦，应该都还没有见到市场所谓的失序的一个现象出现。所以我觉得涨多合理的修正，那我们就观察一下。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讲到最近的美国降息，其实一直延一直延，那延到可能呢，今年也许等不到降息了，而且更可怕的是，大家还认为说会不会还接下来升息啊？对，鸽子不来了，老鹰又飞回来了。不过呢，我们还是看一下，事实上呢，从历年来的利率变化对照股市来看的话，那大家看到上面蓝色这条线就是呢美国的基准利率。那当停止升息，然后在降息之前的阶段的时候，其实股市多半都是呈现了上涨。所以换句话说呢，虽然短时间会让大家有一点失望啦，因为希望6月呢有新的资金活水，或者说等到9月会不会有新的资金活水，但现在看起来又递延又递延哦，短时间难免会有一些失望的情绪变成卖压，可是时间拉长来看呢，股市就是要在这种朦胧美，因为呢真的降息的话，大家反而会比较担心是景气是不是变弱变差了。那再来讲到景气的话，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深蓝色这条线代表呢美国的新订单相对存
货比例。如果景气越来越强，补库存的时候呢，订单增加哦，那就会带动呢补库存的动能，所以这条线就会往上。那目前来到 1.1， 而且回到就是呢重要的哦一这个分水岭之上，其实代表呢现在就是在补库存的阶段，所以的确制造业的景气是在呢复苏当中的。那最后就回到呢，其实技术面来看台股哦，这一条呢是所谓13周移动平均线哦，那就是所谓的季线。那我们可以发现哦，根据葛兰碧八大法则啦，中期移动平均线往上的时候，只要回撤，不管到最后是不是呢，有守住，甚或是微幅跌破，其实呢，它都会是买点。那比方说你看这个地方回撤有手，这个地方呢有跌破，但是呢因为均线是往上的，它都会是买点。那往下的时候就不一样了，那个就是要保守操作。那目前来看呢，其实这个季线还是呢稳定往上。那预估呢，因为这一次波段上涨了3732点，那我们抓所谓的黄金切割率，如果中期回档0.5，那这样来讲的话呢，满足点的话大概是下开19017，距离今天的低点实在话其实大概200到300点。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如果大家不是用融资操作的人，也不要呢这个闷着头乱砍股票了，稍微沉淀一下。好，刚微良带我们看到是在台股的部分，在今天算是创下史上单日最大的这个跌点，很重要的原因是来自于在昨天台积电的这个法说会是失灵了。不过刚刚也有特别提到，其实目前整个格局呢还是没有被破坏的，其实也不用急着在这个时间点呢一定要去砍股票。不过在昨天呢，我们说到好不容易才止跌的这个日股的部分呢，在今天呢其实又出现了大跌的情况。在今天亚洲股市当中，日股也是跌。在先前我们要请教友明哥，我们在节目也有聊到，其实在日本股市在过去都是股会脱钩，不过在最近很奇怪，就是日股在跌，结果日元呢贬得更凶，而且贬到什么程度呢？贬到美日韩的财长都要出来关切了耶。没错，最近当然是多事之秋，这一次的日元跟日股的一个走法就已经不是跷跷板，对，反而这个地方的话就是完全没有脱钩，所以这件事情就隐含着我觉得有一些比较大的我们可能不知道的一些事情值得在今天被讨论。那今天我们可以把它定义成419惨案。那在这样的一个惨案过程中呢，大部分的人其实都还会在询问，比如说礼拜二跌了500点，今天盘中一度跌了快1000点，大家会去找一些理由，比如说是不是有中东战争，是不是日本一开盘的时候有大跌600多点把我们吓坏了，再不然的话大家就想说是不是台积电的问题。对，那我想要给各位一个观念，就这个观念的话就是我们老祖宗有讲过一句话，他说务必自腐然后重生。在前一阵子的时候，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跟各位讲日元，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讲说台股这一次太窄化，它的涨势太窄化，第三的话就是美国股市有点涨不动，只是大家被 AI 给蒙蔽。那种状况的话就是水果的外表看起来很好，可是里面已经开始有虫了。对，所以等到你看到它已经烂掉的时候，那个就是像今天这个叫人无远虑必有近忧。那我们来看一下日元跟美股这个问题要怎么解，这个方程式应该要怎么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现在的一个美国主要是因为延后降息，那当然降息的因素，延后降息的因素我们节目花了很多的时间跟各位讲，通膨实在是坚固。那通膨坚固的情况之下，美金来到了106.517的时候，带动了所有的殖利率上去，但是那个时间点上 VIX 的恐慌指数都还没有动，但是殖利率已经开始先动，所以就代表有一些的资金已经开始在这边蠢蠢欲动不安了。好，但是同一个时间，因为一篮子货币的关系，反而日元就跟美金形成了一个跷跷板，也就等于说是美金的强势，然后呢就让日元的弱势。那日元一弱势之后的话，如果只有它弱也就算，大部分都会形成亚币的一个净贬，对，所以它的贬会造成了韩币、韩环，或者是你看到的台币，或者是看到的港币等等，都会在这个地方。好，那现在大家在看日股的时候都会认为哎呦日元贬好啊，因为早期的日元只要一贬下去日股就会涨。 对，以前我们也跟各位讲，可是最近这一个礼拜完全不是这样走。好，我们看一下日元现在来到了1992年以来的新低。我先跟各位看一个1985年以来的日元图，那这一段的话其实是日元大家不知道有曾经对一美金对日元曾经有来到250以下，那个很夸张哦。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代表那时候日元真的是贬过头。那在当时因为日元的弱势带动了日本经济的太好，因为它就是出口竞争力很强，那美国实在受不了了，所以在1985年的9月有一个广场协议，要求日本这个地方必须要逐贬来还升。
那环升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后来就造成了日本失落三十年的开始哈。那那一个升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曾经有在160停过一次，然后之后再继续升到了100以上。那现在这一波，各位可以去看，它在整个贬的过程中，它有两道防口。这个止跌点，第一道止跌点是在153附近，第二道止跌点就是在160。那现在153是不是跌破了？对，好，一跌破了之后，日本的央行开始紧张，所以这个地方包含像这个神田真人已经开始放话，他说这个地方跟基本面不符，因为我们的日本经济是有在好转，不应该贬成这么多。言下之意就是所有的投机钱在让我们这个地方放空我们的日元，那所以我必须要采取行动。好，那这件事情如果没有美国的支持，那就不成立，因为现在你一直在止贬的过程中，你都没有办法让它这个贬势继续的停止。但是现在美国已经开始放话，对，因为这个就有点像当时1985年当时的情形，也就是说，如果你日元再继续贬下去的话，当然我的出口竞争力一定会输你。第二件事情的话，你会造成亚币的问题，那你亚币的问题，我就必须要从这个钱啊，我美国的钱我就必须要从亚洲撤出来，那这个会造成很大很大的一个波动。所以他这个地方希望日本，当然不是希望他急升，但是希望你在这个地方开始默许他开始这个地方可以要逐贬，那一逐贬了之后的话，日股在这个地方就变得很重要哦，因为暂时之间他们好像联动，就是日本只要日元一弱，日股就弱，然后日币只要一强，短时间之后日股会反弹，但是中长线来讲的话，日本比较会还是会维持那个老人跟狗的关系，也就是说日币只要一升的话，对日股一定是相对比较不好的。好，不过再请教有明哥哦，日元为什么会那么差？就是因为美元刚提到很强势嘛。那当然，大家就会想说，哎，我最近为什么美元那么强呢？主要是因为会不会真的就不降息了？从原本的6月，现在大家等到可能9月，甚至有可能今年都不降，会不会到最后反而变成是升息呢？现在已经有联准会的官员又出来喊话。这个世事难预料哈，我们常在讲说计划赶不上变化，比如说我们在。这个端午节的那个连假，我们有跟各位这个节目上面我们提到变盘，不过在当时的那个气氛，大家是认为说啊，你会不会有一点点太杞人忧天？可是你事后的角度来看的话，确实原来多头也可以跌这么凶。在台北股市这个礼拜还没跌之前，各位知道美国股市里面的费半其实啊都已经跌了10几%，只是我们都闷着头不理它。可是人家为什么可以跌10几%？那纳斯达克跌5%，道琼大概就是5到4%。可是美国的指标股更夸张 ，AMD 其实跌了30%哎。哇！那你知道这个 Super Micro， 我们大家之前不是说它很厉害，它也跌了26%。台积电的 ADR 在昨天晚上计算出来是17%，如果扣掉昨天晚上也跌了多少？也跌了12%耶。对，所以我要表达的立场是，这些都是发生在台股还没有跌之前，只是我们不信而已。那回头我们来看美国经济跟美国最大的风险是什么？第一个，僵固性的通膨变成不降反升。但是这个几率目前从非 watch 里面看不出来，大概预估也只有10到20%。第二个，即便不升息延后降息，怕美国商务不动产不知道能不能撑得住，因为他们一直期待雨后春笋。对，就是那个天降甘霖啊，就是赶快把利率的这个高位给它往下移。往下。第三，台积电的一个法说告诉各位，只有 AI 比较好。所以这件事情就是看你怎么解读。如果台积电今天还在600块，我觉得这个消息不会影响。但是今天的台积电是806块，碰到这种的话，其实就高处不胜寒。对，所以我觉得股票最难的地方就是在于那个利空，它反映出来当时的股价是在高还低。那这个时候对利空的敏感度是不一样。那我们再来看亚洲这边出了什么事。各位一直都觉得40000点的日股会是地板。当时很多很多的分析，可是各位去从41000跌到36000，也跌了10%。如果修正一成以上哎。对，如果我们觉得日股还是一个健康的股市的话，人家告诉我们它有10%。那我们的台股到今天的最低点是7%。所以我觉得未来台股的可能性就是短线的 A 波低点已经看到，然后之后进行一个很长时间的无量反弹，然后之后再来一个完成最终的10%。
会比较，那这一段其实是给大家去调整持股或者是找到新主流的机会，那这一段的下跌其实就是在修正原主流。好，我们来看一下雅股里面最重要的指标，三星不用讲跌 11%， 台积电到今天的低点跌了 9%， 你知道五大商社里面就是那个股神爷爷买的大概从 6% 到 9% 不等，可是巴菲特还想要再加码，他有钱，对，但是我们不信巴，对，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只会被扒，所以你在买下来的过程中就要好好的仔细的去想日本股市是不是一定要在这个地方啊？比如说你买的 ETF 定时定额扣款啊等等，那不管怎么样亚洲经济的一个风险在于说日元这个地方缓升可以不可以急升，第二中东的战事问题它会带动包含油价跟原物料，第三个部分就是美中的一个贸易战，科技的冷战会不会在川普这个地方的声势越来越好的时候又形成新一波的，我想这些连锁性的一个反应，但 anyway 不管怎么样我觉得今天的短线低点应该是看到，但是之后进行了一个反弹之后后面要特别小心接下来的一些连锁效应。好，有明哥刚刚带我们看到呢，包括台股在今天的重挫，整个亚洲股市现在最大的风险包括接下来要关注的是日元还有中东的一个危机以及美中之间的这个科技战。我们说到美中之间的贸易战呢，现在似乎已经要进入新的回合了，因为美国总统拜登呢他面临到中国大陆的这个倾销，他说要针对他们的钢跟铝来课征这个三倍的高关税。我们要请教陈老师哦，这对中国的经济会有很大的冲击吗？因为也有人认为说中国大陆他其实现在已经是转为是内需的市场，其实出口占他们 GDP 的比重并不高，不到两成。我想应该这样讲，我们这两个礼拜发生的这个全球金融的大事情，一个大概就是有没有可能我们看到一轮新的这种贸易战的开打，我们来讲。另外一个当然就是中东的战争，从这个4月7号开始打到现在，这个对影响我们都太大。但是我们先讲，如果纯粹是就钢铝这个部分的课征三倍关税，纯粹是政治性的，因为这些个倾销已经很久了，重点不在重点，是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说，在这个 Janet Yellen 美国财政部长去中国大陆访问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是非常让人家震撼的，因为这个人讲话都很温和，他突然是说中国你这种出口驱动型的经济模式是错误的，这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说你今天国内经济不好，你就想说哎呀我尽量出口，可是这出口本身会造成对国际秩序的一个破坏，因为是不公平的贸易的一种方式嘛。所以他意思是说你应该先要带动国内的需求，那你国内需求不足要怎么办呢？当然去刺激他。问题就是说就习近平来讲，习近平就是因为反对李克强的刺激经济的里面的消费面，所以他是说我要强国，所以我要带动我的出口。因此呢，对习近平来讲主要重点应该是说新质量生产力啊，就是说让电动车的。所以我们来讲一下目前的状况啊，其实中国的通缩是很明显的，那我们来看他实际上经济成长力的话其实没有他表现的那么好，对他这一季的 5.3 我们很有一点意见，存疑。对对对，因为里面有一些至少在国内的消费里面是很不好的哦。那我们来看，因为他要求说全年要有 5% 的经济成长，那怎么办呢？中国计算经济成长率是这样，工厂有生产就算，你有没有卖掉不管，你有没有赚钱也不管，所以呢他们就拼命的生产，产能过剩之后他就只好削价，他的产能利用率现在是多少呢？只剩下73点几。换句话说，你如果看在年初的时候还有到将近75，那这种情况就表示一件事情，它整个工厂目前都是产能过剩，那过剩的你今天要它生产出来之后不出口怎么办呢？因为国内没人消费啊，所以就拼命出口。那我们来看它的出口的价格，就可以看了，从汽车也好，零组件也好，整体的出口甚至是纺织品，其实的价格都低于国内价格。简单的来讲，它目前的状况其实是有一个问题在，大量的库存，因为有大量的库存卖不掉，全部削价。问题是说它不是只有害到这个美国的车厂，因为其实美国进的电动车还没有欧洲多，欧洲的车厂正在转型，你一打到全部的人。还有一个，它因为是所有的出口都降价，包括东南亚，包括其他国家，主要的国家里面你的出口跟中国是类似的，你就受伤，包括台湾，因为我们台湾很多是跟它有关，所以从这个角度可以来这边看出来，美国的进口当然是比较不清闲，中国的从美国是从中国进口的价格，它下来到这边来，你看到没有 -3%， 其他的国家进口在这边，然后如果光是我们太阳能，我们等一下讲一下那个电动车，太阳能板的价格是到这边来。换句话说，它目前全力去发展的这种新的质量的生产力的这个产业，其实状况也不好。而且你可以看得出来，如果就汽车来讲，
如果中国车子的这个通缩是下来的话，你会看得到未来的12个月之后，在欧洲也会一样出现。也就是说，欧洲整个汽车行业可能就这样下来。那这个就是很明显。那所以我们整体来看呢、啊，当前的两国的关系事实上是很紧张。你可以看这个，他们这个叫做 managed rivalry， 就是说一种管理的对抗。里面中国的物资给俄国被抓到了，然后中国的银行提供融资被抓到，而且说如果你继续做的话，我就不让你做国际结算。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中国的四大行里面说好，我们接着不提供融资，因为人家把你踢出去之后，那国际银行就挂掉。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问题在，就是说因为中国银行的呆账突然之间暴增，嗯啊，本来的话应该是有只有NPL， 就是说不良资产1点几，后来现在变2点几，现在突然之间变5点几。嗯，那里面还有一个没有列进去叫关注类，就是实际上是呆账20点几。哇，换句话说，他的银行问题很严重。所以呢，他在这个北京见面的时候，他要求潘功胜，我们必须要针对你的系统性银行，如果倒掉的时候，对全球的影响是什么？我们要做演练。所以，他真的如果发生系统性风险，其实影响不是中国自己而已，是全世界，全世界都。所以我们就看到了，就是说，因为中行、工行、建行，它是世界性的大银行，对，所以被称为是世界性的系统性银行。它倒的话，全世界金融市场都会出事，因为我们跟它往来，同业往来也很多。那现在他办公室应该也是知道问题很严重，所以同意。所以他们这几天在美国在开会，就是在研讨，是说如果中国的银行倒，我基本上我们的外溢的效应是什么，我们就要来处理它，这个是很严重，因为台湾也会受影响。美国的想法是说，我们不要撕破脸，因为撕破脸没有解嘛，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成立不同的工作组，一个一个来。但是这里面有个问题在，如果说习近平的个性他不承认的话，对他们的贸易战争很可能没办法避免，因为贸易的障碍还会越来越多，关税一定越来越多。那这个我们讲到的是钢铁锂，这基本上是秀而已，真正的后戏后面的那个重头戏啊还没出来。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全球的贸易情况增加更多的贸易障碍，通货膨胀就会上来。OK， 这是一个问题在。如果说今天再有这个金融危机在，因为大家担心是说，如果中国有系统性危机，那我们全球是不是会有金融不稳定？那么这个市场会怎么样？所以变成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变数，让大家很担心是说，哎，如果他们没有办法控制住的话，对全球影响是什么？对台湾影响是什么？这个是今天我想我们从这个最近这两个礼拜的发展可以看得出来。所以呢，德国总理啊 ，Scholz 他去中国访问，他就跟他说，你不可以这样出国。习近平怎么回答？习近平说，我是在帮助你解决，我输出通缩是帮助你解决通货膨胀问题，这是一个说辞。第二个是说，全世界都需要转型绿色经济，所以我把电动车啦，或者是说储电池等等的，我把你卖出去给，是帮全球嘛做一个气候的转型，我在帮助你。你想想看啊，德国总理怎么会接受？你都快要把我的汽车行业干掉了，那我也在发展氢能等等的，所以基本上他所作所为只能在中国里面有效，出到中国界外之后，大家都有意见。好，刚陈老师带我们看到是在中国大陆的一个部分哦。当然呢，中国大陆跟美国之间的这个贸易战呢，它的外溢影响可能会导致整个通膨更压不下来。当然，通膨如果压不下来，对科技业整个压力是更大的。不过呢，我们看到美国的科技业呢，其实现在呢，今年以来裁员人数已经超过7万了。我们要请教张博士，当然很多人是说，这个华尔街的分析师啊，接下来恐怕也会被 AI 抢走他们的工作嘛。是因为其实现在进入了 AI 时代，其实对于我们一般人的工作其实都会有一些冲击或者一些改变。那我们这边先跟大家分享几个部分。那第一个就是这个斐瑜这边说，就是这个 Google 基本上他前几天宣布说他在裁员。对，那裁员来讲，他其实是重点是他要削减他的成本，然后重组。那重点是他要推动 AI 的这个转型。OK， 那这一个部分他也这边有提到是说，他裁员的这个部分主要是房地产还有它这整个财务相关的这个部门。那这另外这边来讲，就是说在整个美国的部分，在今年已经有7万多个员工，7.4万个员工其实已经因为这样子没有工作，200多间的科技公司都在缩编。是，那大家都是因为 AI 的发展之后，对于这个各个公司来讲，需要做一些调整跟处理。那譬如说资源要重新分配，部门要重新重整。那这个影响很大的是包括所谓这个程式员，我们讲到说，其实像 ChatGPT 都可以帮你写程式，都可以写程式。那我们先前也介绍过这个 AI 的工程师，软体工程师。所以其实整个的这个部分来讲，其实有很多
这边有提到是说两成以上是因为 AI 的发展，嗯，所以它必须做这样的一个部门相关的这个调整的这个样的一个比例，嗯，那另外呢在这个高盛跟这个大摩这些所谓银行金融圈的这个部分，嗯，他们也在讨论辩论一件事情，就是哎，因为 AI 所以呢我的人力我的分析师有没有需要做有没有需要这么多哦，有没有需要做调整 ？AI 就可以来取代分析师做的工作。是，他这边有一个数据说 ，AI 在十秒内，嗯，可以完成一般的分析师要十个小时的工作。所以呢，他预估啦，目前现在预估说，哎，可能整个金融圈整个这个部分来讲，有四分之三的这个银行的行员的工时，有可能可以利用 AI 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协助或辅助。是。那另外除了这个金融圈科技业以外呢，其实美国其实现在流行的是这个水电工，大家会去思考到底什么样的工作未来是不会被 AI 给取代的。所以现在美国年轻人很多 Z 世代，他们宁可去当水电工，而且其实这个水电工的薪资涨幅也很惊人，哦，是，嗯，那其实水电工我想大家的理解上应该都是属于这个以前能够不要我就不选的工作，可是现在在美国来讲我们已经看到这样的一个现象，嗯，在美国去年这个所谓这个去所谓职业导向这种社区学院，他就教你一技之长的这样的一个这种的学校，基本上呢，他的这个注册的这个比例呢，也增加了16%，哇，是2018年以来最高的这个部分。那从这里面来看呢，他有一个这边有一个数字来给大家参考，就在5年前，如果这个学生呢，他是有学了这一技之长，毕业。对，毕业之后，新鲜人，对，新鲜人的这个部分，他的年薪大概是35,000美元，哇，就台币114万了耶。是，虽然这个数字看起来是还蛮高，但是因为美国的物价相对比较高，嗯，那这样的一个金额，从35,000美元呢，基本上现在成长到多少？6万美元，哎，已经将近200万台币了。对，说真的，如果单纯看数字来看，其实都比我们的薪水都还高，超过70%的涨幅。嗯，是。那所以呢，其实为什么这个现在 Z 世代他们会愿意选择这个有一技之长，甚至所谓的这个水电工的这个工作？对，因为有 AI 的辅助。因为他这边来讲，他其实他透过这个 AI 的感测器，嗯，他可以侦测水流。比如说我今天漏水，或者是哪里这样子，这个水的这个流量不足，它可以来做这样的一个侦测。那所以呢，像一旦水管有泄漏的情况的时候，它就可以做这样的警报。然后呢，同时，哎，刚开始在学习的时候，我不用这么辛苦，我可以直接透过 AI 这个 AR 的这样的一个虚拟实境的技术，来让这个新世代的这样的一个年轻人可以最快最有效率的一个学习，所以今天透过这些 AI 的这些辅助，其实都让现在美国的新的这个 Z 世代，哎，其实对于这样的青年，对于这个工作来讲，其实都有这样的一个向往。的确 ，AI 现在为人类带来很多的这个可能性哦，包括呢，如果说透过 AI 的话，就连这个视障者都可以变成是领跑员。是，嗯，因为我们其实知道这个视障人员其实要跑步的时候，他需要一个前面有个领跑员的这个部分。嗯，那其实像 Google 呢，正在推出一个新的一个专案。嗯，那其实这个 Gaia 这样的一个专案，它其实透过这个 AI 的这个深度学习，还有 AR 等等这样的整个技术的整合，它就可以自己跑步了，不用再有领跑员这样。是，那，不用领跑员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欸，我想现在大家都有手机，人手一机，手机上面的这个镜头，透过手机上面的镜头，然后它可以来侦测这个跑步的路线，嗯，啊，那当然这个前提是要先画一条这个路线给这个手机来做这样的一个辨识，嗯，手机辨识了这个标线之后，它就可以知道说，欸，这个跑步员他今天有没有偏左或偏右？一旦他侦测到说偏左偏右的情况的时候，他透过手机上来的这样的一个即时的一个语音，告诉这个跑步员，哎，你现在偏左了，要回来一点点这样子。那这样子来讲，它其实再加上来讲，它的这个技术来讲，它透过这个 AI 的这个模型，哦，它这个 Deep Lab 的这样的一个深度学习模型，所以呢，它的这个辨识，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说，哎，这个的介绍是这个辨识是辨识标线，可是你在跑步的时候，可能随时会有人跑出来，或者是说人车子等等这样的一个辨识，透过现在目前最新的这样的一个学习的这个模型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让这个跑步的这个陪跑这个跑步员他也可以更加的安全。
现在透过 AI， 他们也可以开始举办这个 AI 的选美吗？是，那这个是现在这个最新的这个网络的一个平台，它宣布的，就全世界首届的这个 AI 小姐。那这个来讲，既然是 AI 小姐，所以表示它的参赛员都是 AI，都是人工生成的。是，那除了这个以外呢，参赛人员必须是 AI 的人工的这个美女以外呢，他其实他的评审除了有两位真人以外，也有两位是 AI 网红。哦，这真的很有趣，就是评审里面也是有 AI 评审。是是，那这个基本上来讲，这个冠军的这个得主可以得到$13,000的这样子，还蛮不错的奖金。那这个评审的这个需要考量哪些原则呢？第一个当然是你的外观姿态。还有你的反应如何？嗯，就像我们一般的这个什么什么小姐的时候，在选拔的时候也要看她的即时反应啊，对答情况怎么样。那还有她所谓的技术能力，这个是因为 AI 所以我需要，因为她要来看这个 AI 的创造员、创作人员，她透过怎么样子的这样的一个提示用语，可以生成出这样子的一个美女出来。所以这两位美女的话，哎，看起来很像真人。这两位都是 AI 美女吗？是，这两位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两位的 AI 的这个网红的评审。那其中的这个罗佩兹，这个他其实他的 IG 的粉丝有300,000。所以他其实这个部分来讲，真的是目前来讲，我们在接下来的这个世代，我们其实都会看到 AI。包括所谓虚拟的或者是真实，都很多的辅助，那很多我们也要必须跟他们一同工作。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到呢，大家说这个肾阴现象接近尾声了，不过在今年要特别留意的是反肾阴的情况哦，像是杜拜呢就遭逢到暴雨哦，整个飞机场变成了水乡泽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关心。肾阴现象接近尾声了，不过在今年接下来要留意的是反肾阴哦。当然，极端气候也影响到台湾，有名歌像是北部就是暴雨肆虐，在南部就热得半死。对，好，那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哈，今年1月1号发生什么事？就日本石川大地震。对。4月3号发生什么事？就花莲大地震。好，然后4、16发生什么事？杜拜的豪大雨。好，我们昨天4、17发生什么事？我们昨天的台湾北部的降雨量瞬间60公里。对不对？好，所以要跟各位讲，各位想到什么？不是世界末日哦，是反肾阴。所以因为在去年度应该是肾阴接近了尾声，但是今年度的时候，其实反肾阴又开始接手，而且今年6到8月形成的几率应该有55%，9到11月大概有77%。言下之意的话，反肾阴，我记得我们在这个清明节特别节目的时候，当时就有在讲反肾阴，而且我们在提醒大家注意水资源嘛。好，不信导播上 VCR 啊，没有 VCR， 好，我们就直接回看就好。重点来了，重点是反肾阴，就是以前热的地方，去年热的地方，今年就冷；去年干旱的地方，今年就可能好大雨。类似这样，甚至在某一个地方，你可能北跟南之间的差异会非常非常的大，尤其像那么广袤的，包含像印度的领土或者是其他的地区哈。那我们现在回头来去看石门水库现在的蓄水量。只剩下24%。那照理来讲，现在因为还没有到梅雨季，对，这几次的豪大雨下下来，如果有下到水库，应该是 OK。不过这个24%是比3年前的这个百年大旱的27%还要低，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不寻常，非常非常的不寻常。然后新竹科学园区用水的这个宝山跟宝二水库的蓄水量也跌到了22%跟32%。有明哥刚提到的杜拜大雨嘛，真的很难想象，我们想说沙漠地方竟然会好大雨，而且让整个机场变成水乡泽国。哎，我先跟各位讲一下，你常年住在沙漠的人，你会在你们这个地底下去挖那个水道吗？那个连雨都没有的地方，你怎么可能会去做那种排水系统，对不对？那个地方的一年的雨量啊，大概是差不多落在127到150之间公里啦。好，那这个还不是集中在同一个时间，就是从1月份到这个12月。那如果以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杜拜这个地方来讲的话，我们来讲一下它四季的分布。它最热的时候应该是夏天，那个夏天几乎是没有什么雨。他们真正的雨是下在冬季，大概就差不多在11月到隔年的2月，那个时候是全年雨量最丰沛。但是即便是丰沛，也不过差不多就是50多公里、60公里左右，就是等于我们昨天一个早上。
上下的雨，就这样子。好，所以现在如果说是在夏天的时候又出了这么大的一个雨的话，这件事情还真的没有办法用常理来解释。那现在造成的国际机场已经变成了洪水的淹没，这个就是我刚刚在说，你平常都没有类似这样的基础建设嘛，所以你没有办法在瞬间排掉那么大的水。那机场暂停了25分钟，有50个航班被取消。那我们另外再讲一个这个现象啊，比如说我们长期间在飞欧洲的人，杜拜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机站，因为汽油这个飞机的汽油要做补给的部分，不然就是泰国。那杜拜的话是很多我们要去南欧啊，或者是去等等的一个地方。那如果那个地方一停班了之后，哇，所有的人都在杜拜机场里面啊！如果你是晚上到那里的话，说实在商店也关了。那如果你没有过境机场的话，你基本上你就是要在椅子上等。然后呢，现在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大雨弄下去之后，很多人说居然可以等到30到40个小时，哎，哇！那基本上30到40小时已经接近快2天。对，你知道我那个时候在那个杜拜机场的过境旅馆，我们还有过境旅馆住，可是待8个小时就已经很受不了了。是，那人家30个小时的时候怎么办？好，那现在部分的地区，这个更记录到说有250毫米下了一整年甚至2年的一个雨量。那现在整个城市进入混乱，然后棕榈树都被连根拔起，然后接下来的话，现在有18个人不幸罹难。然后暴雨之前呢，这个政府就有提醒大家，真的不要常常出去啊，不要在这个时候出去，因为你们没有看过这么大的雨，可能是你们的爷爷啊或什么的，可能也都没有看过。所以这个地方的话，现在包含基础建设、铁道等等，都很小心。有人是怀疑说，在这一次雨会像这样，是因为他们平常人造雨酿的祸吗？我觉得人祸没有这么大耶。各位，如果说今天如果下了一些雨的话，如果他真的有办法因为造雨而下了127公里的雨量的话，那世界不会有沙漠，哎，就是我们大家就直接在天上，非洲也就是一片一片都是绿意啦。如果可以造这么大的雨，所以现在的这一些人造雨，我觉得人为的因素我们不可以排除，但是呢，照道理来讲讲不通，因为就人造雨的过程中，它是一个 cloud seeding， 就是所谓的重云。那重云的话，基本上你要用飞机或者是用高射炮，你去打一些东西上去，那可能是碘化银，可能是什么样的东西，你打在那个有水汽的云，而且还要有水汽的云你才打，不是说你今天大白天的你就可以在天上就可以种。所以这些条件都一定要适合的情况之下，才有可能天时地利配合起来而下那么一滴滴的雨出来，可能就是下在你特定想要的某一些地区。但是如果说会发生这么大的雨量的话，甚至是这些气象公司都在讲的话，应该就是所谓的反射音现象。所以接下来我觉得反射音还会有一些陆陆续续的一个事件在今年度会继续延烧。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关心的是呢，在最近很多 ETF 呢在上演除夕秀。那么在下个礼拜二呢，大家很关注的是00929，在这一次配到了0.2元。不过在台股下跌之际，还适合去参加除夕吗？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这个 ETF 00936在这礼拜除夕，那么一天就完成了填息了。不过我们要请教微良，在下个礼拜大家很关注的是00929，在这一次呢也配了很高0.2元。不过这个时候台股在大跌，大家也在想能不能参加哦。00929呢，过去已经呢除夕了9次，那填息的状况呢非常不错啊，因为可以说就是都有完成填息，而且呢多数时间呢都是当天填息，对，就完成所谓的秒填息，除了就是在去年12月那一次稍微耗费久一点，不过当然因为股市有涨有跌啦，所以其实要看每一次呢这个配息的时间点，那当时的位阶，然后股市的整个投资的走向氛围等等。那这一次来讲话呢，它的一个配息拉高到0.2元，是成立以来呢最棒的一次的，所以当然也会吸引很多人想要去卡位。那我认为啦，已经有持股的人，当然呢你不要因为最近的行情比较震荡哦，就盲目的乱杀低，其实我是觉得可以参加除夕的，那只是说呢，这一次我判断了它填息所需要耗费的时间可能会稍微拉长一点，因为呢，929主要就是投资科技股，那最近科技股就成为卖压或者说筹码调整的重心之所在。好，那至于说呢，刚成立不久的两个超级巨星，就是940跟939哦，那当时其实在募集的时候，大家也被
他们过去可能回撤的高殖利率所吸引，因为还没有实际上配息的记录嘛，所以只能按照呢他们所追踪的指数历史的数据来做回撤。那九四零呢回撤其实它的平均殖率是达到8.6%，那九三九则是达到9.85%，更高了，都非常高，8%到9%，所以其实大家期望呢，能够有这样的一个高殖利率才，所以才参与了申购。不过呢，我们想其实任何一档 ETF 它的股息主要的来源，第一个就是它持有的股票的现金股利配发，第二部分则是来自于呢成分股的价格如果能够上涨，创造资本利得。但我们看一下九四零目前前十大成分股，目前其实平均的殖率大概只有4.52%，那距离就是这边在募集搜索回撤的8.6%，其实是有一个落差存在。那这个落差呢，偏偏现在可能又没办法靠资本利得来填补，因为我们看它的主要成分股呢，目前四月以来是跌了7.26%，所以会有配不出来的问题吗？我觉得如果真的到了七八月，这些公司有除息的时候，那其实九四零它拿到现金股利还是可以配发给投资人，可是呢，可能没办法达到一开始预期的高水准，因为少了资本利得这一块。那类似的情况也会发生在九三九，所以我觉得其实呢，还是回归到其实高股息 ETF 的本质是不错的，但是它比较不适合呢做短线进出抢价差，那反倒就是呢，你必须要按照微笑曲线的逻辑跟纪律逢低的时候呢，慢慢去增加持股那我觉得事实上过去不管是919，甚至呢878，甚至是0056，大家都碰过破发的情况啦。所以投资朋友呢，在这边只要多一点耐心，我认为其实本质上他们都还是不错的产品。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要来关心的是现在呢中东的局势紧张大家说如果接下来油价上涨的话，通膨更压不下来，是不是真的在降息的部分今年的机会渺茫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现在中东的局势真是诡谲多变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冲突，我们要请教陈老师，如果说真的紧张情势再升温的话，大家担心的是油价如果一旦上去，通膨降不下来，是不是今年真的美国联准会要降息不太可能了？其实这个问题比这个油价跟通膨还更严重，因为我们现在很担心是说，如果战争成为区域性的战争的话，可能是一个世界第三次大战的开始当然这里面涉及到很多的因素，我跟大家讲一个简单的概念，这个是世仇是很久几十年来，但是在这个七号之前，从来没有过伊朗直接打以色列那以色列有进行过暗杀，而且以色列也有想去打他，而且我们都知道他想打了哪些目标。所以从现实的来讲，如果双边的冲突不断的加温的话，我这边给大家简单先讲一个概念，如果他只是在目前加萨打的话，大概来讲，因为跟石油的进出口没有关系，所以对全球的油价的话，大概每一桶加个4块钱像之前的话可能在70几块钱左右，但是呢，如果是说 VIX 的话，我们讲是说恐慌指数的话，因为你没有打到别人嘛，就是你们自己在玩，就没影响。对全球 GDP的话是 -0.1%，影响也是有限的，对，很有限，通膨也很有限。但是呢，有一种可能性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在打的话，除了加萨之外，我们看一下在这个耶旦和西岸也好，或者是说这个黎巴嫩的南方里面的也好，或者在也门这些也好，不然也门这里面的珍珠党，或者他今天的轰炸，他轰炸今天不是只有轰炸伊朗的目的标的，他还轰炸了伊拉克、叙利亚。换句话说，这几个都一起干架的话，就是这些人都是过去长久接受伊朗的融资援助。这种情况之下，油价每一桶可以涨8块钱，那 VIX 也是8块钱，那通货膨胀对全球就有影响了，对，就比较大了，看得出来了。现在这个都不是我们最担心的，我们最担心是直接的战争。这有可能吗？目前看，今天正在观望，就是说这个目前以色列打了之后，伊朗要怎么报复？如果有打的话，油价每一桶加64块钱。然后呢，那个 VIX 是16块，全球 GDP 再减1%，然后全球通货膨胀再加1.2%。那这个为什么我们现在必须要关注呢？就是说，目前为止，伊朗政府都没有公开说他被以色列打了。那也有可能他想压下来，以色列也讲是说，我不是只有要报复你，因为我还打